请支援收银，斗大的灯管装饰这充满网美风、超适合拍照的小角落，就是即将在9月4号周五热腾腾在台北东区开幕的快闪店铺全火锅。这喷香台式火锅店由全联推出，快闪店到明年1月底，我们在正式营业前一天带大家抢先看看全联怎么在火锅店里玩创意。涮一片牛肉，麻辣汤底香气狂窜，这是取名为鸭不就好辣辣的麻辣鸭血锅。全火锅一共推出5款汤底，其中包括了输了你赢了世界又如何，蔬果昆布锅，最美的风景配最刷嘴的火锅，台式石头沙茶锅。暖胃跟喝醉有87%分项，贵丁土鸡麻油锅，最后是凡事讲求一个圆，佛系素食锅，汤头皆由名厨盛凯师特制，所有锅类价位大都介于299到399元之间，评价也能吃得超满足。来到全火锅祭五脏庙，你还会发现这里的吧台区被打造成台式冰果室，提供来自全联严选的新鲜水果及特调饮品，搭配火锅意外合拍。如果你以为火锅店只有这些，可就太小瞧全联的创意了。先从制服说起，全火锅邀请到台湾服饰品牌 Wisdom 跨界合作设计店内制服，送个餐点也能炒到出水。还有，吃火锅还能买到限定周边小物。来看看这一小区有 T 恤、袜子、购物袋、笔、封箱胶带、贴纸、招财币配计算机，通通都是用请支援收银来设计。至于请支援收银到底是什么来头，这句话可是全联的经典梗，意味着结账队伍大排长龙，生意兴隆。全火锅标榜着有全联大冰箱、绝佳食材、大平台优势，所有食材均为全联严选直送，可以吃到最新鲜且具有产销履历的小农蔬菜，以及由生鲜场低温直送的冷藏肉。还在等什么？想要赶上这波创意台式火锅风潮，就赶快约朋友到东区一探究竟。